能赢了啊！啊，两斤差不多啊，不错不错，今天个头都很漂亮，我抓一只出来看看。哎，这只看到的，看这只啊，很不错，出来赶海啊！大家睡觉，看我们赶海啊！朋友们好，最近那个受了点伤，然后再上家里有事，几年没出来了啊，度日如年，几年没出来了啊，现在我正式回归啊，希望今天加油加油啊！今天阿芬去外海钓鱼啊，我跟着老店出来过，下来第一个眼啊，隔壁也位泥大师啊，啊，也在那边哇，泥大师没挖到啊。看老爹的，我这鹅就垮了，鹅能啊，真垮这个。嗯，当时叫我拿个镜头后面去跟，哎，哎，不然，哎，上货第一条，啊，漂亮啊！我在后面跟着来不及啊，就几个猪头啊。就上一条啊，有的时候来的时候是特别的快。哎，有心好啊，那个人挺大的。哦，出来。哇，还漂亮。嗯，还漂亮啊。潮水也刚退到那边，时间早啊。我们今天是跟着潮水下来的啊，一下来就开始胡乱。就那个人啊，那个冒水的那个人。哎，插他后路啊。要快速的给他来两下，嗯，对了，哎呀，哦，这么大，哦，这条大，哦，这条刺激，哦，这条粗，哦，刺激，嗯，哇，这条粗，哦，刺激啊。哎呀，聊天，哎，出来了。哦，这不会抓哦。啊。嗯，这。那个他妈抓都没想拿走的哦。嗯。啊，从来羡慕的人生啊。要拿这个挂，可以自己烤的挑吧。这，我跟来看。啊。哇哦，这都不会丢了花呀！啊，这都不会丢了花呀！我也贵了给了，嘿嘿呀！再贵了，那这个他不会丢。哎，这个样不行的，我都不行。哦，不行的，那个。嗯。哦，这下面好硬。没了。嗯，挺好看的一个圆，那个没挖到。老爹说猜一下，挖到就挖到，没挖到就没了，那跑得特别快。老爹说又没了，不知道跑哪去了。现在是乱砸，开荒时啊，跟我们一样开荒的。上火哦，这条大哇，哦，这条漂亮哦，这波有多少位？刺激哦，条条大又粗，看见没有？这个会等啊，软螺啊，季节要到啊。现在个头还算比较小的，过段时间的话，一窝这个指甲盖这么粗，那个就刺激了，好吃的很。啊，夏天到了啊，又是一种夏季神采啊。哈哈哈，天哪，挺好嘞。嗯，然后挖，嗯，然后赚钱不容易啊，挖掉些嘛，你看多难啊，累得半死，地摊事说说啊，跟我有的一比。上货，从那边一直追到前面，啊，来一条，真的不容易啊，赶海人的心酸谁能懂？嗯，
这边也是在找，等，从这边一直找，找过去。上坡啊，在这后面，老弟一直挖这前面，然后往回再挖两下就挖到了。嗯。有没有看见？出头就在我眼前。嗯，哇，下面那么硬，还往下面抓。哎，下面那个，哎呦，大队个三个，四五啊，第一次啊，个三个了哇，哎，保险，别个啥哎，你看皮皮虾，哎，皮皮虾啊。这只皮皮虾挺大的，哎呦，嘿嘿，皮皮虾，老弟，前面挖行吗？啊，后面今天暖炉回家下酒也不错啊。来了，老弟说一个藏鱼，藏鱼，哎呀，啊，不错啊，有米有力道啊。章鱼，啊，刺激了啊！哎呀，好像被砍到了，哦，中起来了，看见没有？被劈了一下，一头章，很不错啊！刚出来，数量不多，哇，这个严打啊，很粗！哦呦，这条打！哦，这条大，喂，这位大，大啊，跟阿明的那个鳗鱼有的一比呀，哇，这条粗啊，嘿嘿嘿，后面现在跟着两个，我们装到哪，他们跟到哪，华六，跳跳鱼。哦，跳鱼，出来了啊！哎，在这，哇，不错。我拿这边洗一下。哇，漂亮吧啊！这在太阳光的照射下。很漂亮，这个头很不错。从这一直挖，一起跟到这边。哎呀，这个烟挺大的。啊？不怎么打哈。哎？哦，来，出来，出来。嘿嘿，技术就是技术啊。对，一般人还是学不来的。快了，我们也要上岸了啊！别乱动，玩了一点，你哦，不玩，今天平常都是，今天那个弄断了几条啊，有点尴尬啊，收官啊，马上就到岸边了啊，有就再挖一两条，没有就回家了啊。今天说我还可以，啊，多一条是一条啊！回家的路上啊，天色暗了啊，没人，只剩我们两个了啊，全部人都在岸上，洗洗回家。能饮了啊，啊，两斤差不多啊，不错，今天个头都很漂亮，我抓一只出来看看，哎，这只看到的，看这只啊。很不错，上岸了啊！今天差不多两斤吧啊，七八百块钱到手了啊！不要感觉看着很轻松啊，这都是日积月累下来的经验，没有付出哪里有回报，是不是啊？一分耕耘一分收获，加油继续努力啊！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边，喜欢我们的视频记得给我们点个关注啊！拜拜。